咱们继续讲屈头屏风马对抗当头炮的布局有很多，但是能应对所有变化的只有屈头屏风马，其他或多或少都有那么一点短板。这一局红方采用牛头滚战法，我们一定要进士。下面进马是红方的第一个主流打法，我们就进炮攻这个马。红方如果马五进七，我们就退炮。这个时候对红方是严峻的考验，不能进兵挡炮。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白打马，这个车无根啊，它肯定要对，然后再抽回来。红方也不能杀卒，因为将军带响抽掉车啊。这个地方红方也不能进士，如果进士我们就进卒斜马，那红方只能是上马，然后平炮。红方居无根啊，是吧？这边吊杀，红方双车全丢了。那有的棋友可能就会说，人家红方是六进五呢，你怎么办？哎，我们也是进卒歇马，然后直接干掉这个马，将军带着响，红方肯定要干掉，然后平炮闪击，还是带响，还是干掉红方的双车啊。好，咱们回到节点，所以在这个时候红方硬着头皮也只能是上马了。黑方可千万别来一个响啊，因为红方反将把这个车一对，这个中炮在马口，这边有将军抽车，那黑方就坏了。那挂角不怕是吧，主要怕这个，所以黑方进车是必然，扶平车斜马，红方必然是要平炮，然后我们退炮打这个马，再进卒腰对，红方只能是交换了。交换以后我们就有充足的手段，红方必然是守河口，然后先守珠炮，再高车干什么呢？准备充足，一旦充足，车不敢杀，卒也不敢，兵也不敢杀，红方他要硬，那我们就打车，然后再还价中炮。红方没有时间再来挡，对吧？因为我们开路了，所以这个时候肯定要进象的，那我们的炮自然就下底，形成天地炮，已经锁定胜局。下面我们送卒，把马盘出来，
然后雨点下了线，浸泡带响，也只好是平帅了。然后大刀弯心，准备打马进车，申请杀旗。红方只能是浸泡，那还不错，红方可能都笑了。炮换车，太划算了，这一笑就没有了。好，咱们回到炮打马的节点，马五进七不理想，那马五进三呢？两个路线，我们就进卒，再进马，我们再进卒。这个时候卧槽肯定没用，因为我们一平将，这边是拱着炮，这边有退炮打死马，红方他没有发展，也是巨大亏损，所以这个时候肯定是要走炮的。然后我们退炮，红方挂角，我们就垫炮，再平炮攻这个炮，我们就生根。下面补后中路，就来斜这个马，然后我们进炮，干什么呢？准备照头一棒子，抽马或者抽车。关键红方也不能进象，是吧？这个白打，因为我们的车是有根的，所以这个时候红方只能是平炮挡，我们就进卒，那还是不敢杀，还是打了带响，搞个空投也受不了。关键拱着炮啊，他肯定要走炮。然后我们进炮，这个卒就在巷口，关键也不能杀，是吧？因为这个炮打过来就是叫杀，把这个车就给抽了。那红方的车也不能老在家里窝着，肯定是要出车了。下面欺负人的来了啊，就来打这个车。红方不敢杀炮，因为这一将就给抽了。那没有办法，只能闪开啊，然后照头一棒子，只能进士，然后只能进帅，我们就平车所累。红方抓紧高车来捉这个炮，我们就进炮带息了，然后平将吊杀。关键问题是士不能进，是吧？这里还有炮，他只能是把这个炮平开，我们进去一将，让老帅当炮架，把这个炮给削了，然后再来一下进车，就是双杀，平车是杀，进车也是杀，红方不能兼顾，那最后过过瘾得了，然后杀棋。好，咱们回到主干大分支，红方另一个主流打法就是高车齐合，黑方的卒是保不住的，但是要丢的有价值，这样红方的车必然挡马路。红方也平炮，准备出车，先手捉炮，我们一定要进车合口，这样给炮生根。红方敢上马，就不担心
黑方禁足，对吧？因为这边砍炮啊，那这个马就要上来，黑方怎么处理呢？哎，一定要平车吊杀，这个肯定要补士，然后再进卒。巡河炮是阻止盘头马非常好的手段之一，这样马就上不来了。如果强行上，下面我们就有杀兵、踹车、捉炮的手段，红方就有丢子的危险。那拱着马呢，所以红方只能是退回去。下面红方进兵，当然希望黑方杀兵，红方平车是捉马，马踹车啊，打破僵局。那我们当然不能上当，再进兵还是希望黑方进卒，马盘出来，我们当然还是不能上当，进马就来攻这个马，这个马眼看就要丢，红方只能是平炮打车。这样就解了，因为黑方如果双车夺这个马，这个炮自然也没有了，这边还有进兵挟马等手段，黑方也没有便宜，那这个局面怎么处理呢？哎，就是回马踹双，红方只能是打象对攻。然后架上中炮扶砍马挟这个车，所以我们一定要避一手，这样红方倒是不亏。下面我们平车捉马，再架上中炮就要挂角，一旦挂角红方就守不住，所以他肯定要防，然后我们平车申请铁门栓，红方只能平帅再照头一棒子。这个时候红方当然不能进士，对吧？因为没砍掉，虽然可以垫车，但是这边还有一个，只能退炮再进马，进车是杀，平车也是杀，就是绝杀。那这个地方带着响啊，又不能平，这个铁门栓还在，红方只能是平炮，仅此一招了。下面黑方怎么入局呢？哎，还要杀自行车，这个只能杀，然后托底，再搂一下，红方捞回一个是一个，对吧？然后退车一将，再进马，这就是吊杀。红方只能把炮架走开，因为这样一将还能平帅，但是回马一将只能退士，然后拜拜。